今天过来修个长虹的5匹空调，这个空调用户反映老是自动开关机，有的时候把空调关了，半夜自己就开了，然后有的时候白天开了，转一会儿自己就停了，反复的开关特别烦人。一会儿咱们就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现在咱们把控制板拆下来，这个是控制板，一会儿咱们拿回去修一修，肯定是这个板有问题了啊。现在控制板拆下来了，拆以后找到问题了，就是这个安监开关坏了啊，漏电。现在换了4个啊，换上以后应该就解决了啊，一会儿去给它安装上。像这种柜机空调啊，用时间长了，这个按键最容易漏电了。漏电了以后，它会导致空调自动开关机，或者是自动调节温度、自动调节模式啊，这可能是它的问题。所以遇到这种问题啊，不管哪一个按键坏了，必须把上面的按键全部更换，这样才能用得住。现在面板已经安上了，通电时机。完全没问题。哎呀，风特别凉啊！室外机工作了啊，一打开嘎嘎凉，转一会儿看看跳不跳了，跳就正常了。空调试了一会儿，完全没问题，搞定。